圣灵打到启示录第九章七节到十二节，七节到十一节啊。七节到十一节，找到没？找到，咱们一同来读，读到十一节。一、二，王宫的形状好像预备出战的马一样，头上戴着好像金冠冕，脸面好像男人的脸面，头发像女人的头发，牙齿像狮子的牙齿，胸前有角，好像铁角。他们翅膀的声音好像许多车马奔跑上阵的声音，有尾巴像蝎子，尾巴上有蜈蚣能伤人割裂，有无底坑的使者做他们的王，按着希伯来话名叫亚伯伦，希腊的话名叫亚伯伦。好了，咱们一同来闭目，为今天所查考的信息向神献上祷告。天父，感谢赞美你，感谢你带领我们继续来查考你的启示录，因为你既启示了约翰，写出了启示录，今天必要光照我们能够解明启示录。今天就求你在我们中间动工，求你在每个弟兄姊妹心中动工，你与你自己的瓦器同在，你借着他的口来讲你自己天上的话，你的圣灵在我们中间亲自说话，求你赐给他聪明智慧、权柄和能力，使他讲说启示录的时候，不凭自己的意思，乃是凭你圣灵的带领；不凭自己的私意，乃是凭你的圣灵感动。就求你亲自在我们中间说话，你向你自己的众百姓说话，你亲自来光照你自己的百姓，叫你的百姓因明白你的救恩，好预备将来未成的事。就求你应允我的祷告，你亲自在你自己的会体中间运行，你充满你自己的会体，感动的灵加倍地感动你自己的众会体，让众弟兄姊妹都受感而说话。经过的祷告感谢，奉耶稣基督的圣名，阿门。好，蝗虫什么样的？看到过蝗虫吗？什么样？王虫，我大点的，这样画着能看着。这爪子。羊呢？脑袋小吗？王虫这个大概是这个样子啊，爪子在这。嘴那个像两个脸，啊，真不错的，黄脸上那嘴，人那叶子，就这个样子啊，大黄虫啊，这腿啊，是这样的啊，这腿就是这样，两只腿。那蝗虫要是要闹在那蝗虫晚上飞的时候，听着沙沙沙的直响，对不对？如果许多蝗虫在一起沙沙沙的，那就是那个声音响当响当大。但这里面说那蝗虫是什么样子呢？长头发的，没有这两须的，像蝗虫，但是长在谁的头发？女人的头发，男人的。长在女人头发，那脸是什么脸呢？男人的脸。男人的脸，横眉冷对的，对不对？牙齿像是啊，这牙齿像什么牙齿？狮子牙齿，对呀，狮子牙齿。狮子牙齿是什么样的？尖。狮子牙齿带獠牙的，对不对？对呀。一面一个大獠牙。尖啊！长得特别特别凶，特别特别可怕。长女的头发，男的脸，完了那蝗虫的身子，还带胸脸，完了后边呢还撅出个尾巴。对不对？是这尾巴呢，还带着什么？像尾巴，像毒钩，还带着个什么？毒针，专门蛰人的毒针，蛰住个怪物。
啊，身上圣经说身上长都是穿的什么？甲，盔甲，就这么一个东西。身上长都是带着甲的，这么一个皇帝，怪物嘛，简直就是怪物出现，吓不吓死了？可哪找人？他从来不找那些植物，就找人呐、啊，找人就为了遮一下，遮一下他就完成任务，是不是啊？遮一下就完事了，他就完成任务。谁让他遮的呢？是魔鬼。魔鬼让他遮一下。他不，为什么魔鬼让他遮呢？因为魔鬼是神，是不是啊？是神让魔鬼出来遮这些人的。是魔鬼这个时候就在神的主权下。神叫他干什么他就干什么，所以呢，神让他出来了接人来，他就到处来找人呢。我们看，王虫好像预备出战的马一样，头上戴着好像金冠冕，这上来还戴着什么？冠冕，冠冕，还戴头上戴冠冕。这个老前辈了。头上戴金冠冕，往下看啊，脸面好像男人的脸面，这个男人的脸面他和女人脸面不一样，对不对？对，长得都不一样，有胡子，是不是？还戴胡子，对，戴毛，戴毛毛的，戴胡子的，是吧？和女人脸面不一样，往下看，那头发又像什么？女人的头发，好像头女人的头发，所以啊。不伦不类的脸，整个就是人的脸，但是身体却是蝗虫的身体。对，那尾巴还是什么？蝎子的尾巴，就这么个怪物。牙齿还像什么牙齿啊？四只牙齿啊，四牙齿是带俩尖的，对不对？对，专门撕裂，就这么啊，就是撕裂动物的，就这么个东西。好，再往下看啊，是吧？胸前有什么？有甲，有甲，在这胸前有甲。好像是站起来直立行走，是不是啊？像直立行走，站起来直立行走，很可怕，一蹦一蹦的，对不对？那么走，刷刷的要飞起来，这他排列队伍啊，没有人能把他打乱了。下面说，他们的翅膀有声音，一飞起来声音刷刷直响，对不对？好像许多。车马奔跑上阵的声音，表明上帝用来他干什么？打仗，打谁呢？打还不打死，就留着，不打死，给他遮一下呢，就完事儿。下面说，有尾巴，像蝎子，尾巴上有毒钩，能伤人五个月，差不点半年，对不对？五个月的时间，能伤人五个月。你看这么个蝗虫，是吧？有无底坑的使者做他们的王，就是魔鬼是他的王，这么一个东西。魔鬼做他的王，再往下看啊。魔鬼做他们王，按照希伯来话，名叫什么？亚伯顿，就这么个东西。他这个。魔鬼做他们王，按照希伯来话就是什么？亚伯顿是什么意思啊？希腊话是叫亚伯顿。亚伯顿呢？这里边说亚伯顿。完了，希腊话叫什么？亚伯伦。亚伯伦，我也没查着啊，这个我也没查着啥意思。我就查了半天没查着这啥意思。亚伯伦不知道啥意思，他是希腊话，希伯来话翻译过来，就是魔鬼，意思好像就是魔鬼那个强大的军队，就是魔鬼的军队，在无底坑上来的军队，亚伯顿或者叫亚伯伦，就这么一个，将来就是到处在撵人呐、啊，到处是你跑也不行，你不只要不信耶稣，往哪跑都不好使，他就撵你，跟着你跑，他在后边有声音的，就吓得你魂。是不是魂飞丧胆的？你跑往哪里钻不好使，他就撵着你。只要你脑袋上没有主的印记，他就到处在撵着你，跟着你在后面跑。他飞你跑，你说谁快？咱们快啊！你快啊！他飞人在地上跑，你说是人快还是蝗虫快？飞快，这个东西啊，他到处在撵呢。哪个
蝗虫杀害呢哪一个人，上帝都规定好了，所以呢上帝命令魔鬼就把这个借着这个无底坑解开了之后呢，揭开这个无底坑，他就可以在地上随便的伤害人，所以有这么一个灾难，这是最可怕的灾难啊、别的灾都可以防啊，战争呢可以跑，是不是啊？在马太福音24章里提到说，你们要逃跑，是不是啊？还有撒加利亚书14章也说，你们要逃跑，也必有大战争，被追上了就被刺死，是不是啊？这可以逃跑，但这个东西没办法躲呀，他还不叫你死，就是蛰你一下，叫你疼痛。谁叫疯子蛰过？疯子蛰人那个啊，你蛰过？啊，风蛰人什么感觉？风蛰人疼的老疼了，我还肿个大包呢。风蛰人比羊拉蛰人还厉害，风蛰人就这个地方特别有那种那个毒，就是有特殊的毒。而这个东西呢，蛰人呢，比风蛰人还要厉害，就叫你受痛苦，满身肿，就叫你没办法，死也死不了，活也活不了，就叫你咬牙，就在那个地方就是受痛苦。多长时间呢？5个月。就叫你5个月，正好是5个月，就叫你受痛苦5个月。你想这时候你说我要上吊，行不行啊？不行，上帝不让你死，你上吊了那绳子就断了，你说我要拿刀，那刀帮掉地下，你想把自己杀死，可能不可能啊？不可能。所以那时候的人，第六节说，那些日子人要求死，绝不得死，上帝就叫你活遭罪呀、啊，就叫那些人活遭罪呀、啊，是吧？愿意死的死去远避他，想死的这时候想死的谁也不要他死，就叫他在这里做，就叫这个蝗虫给他伤害，叫他疼5个月。最后呢，就成为一个什么？就成为一个整个这个地上整个是哭叫的、呼喊的这么一个世界，到处在哭叫，在。马太福音说的，他们地上君王都要什么哀哭，因他哀哭，这个时候就是哀哭的时候，不是喜乐的时候。今天是人喜乐，觉得今天我有点钱了就高兴了，我家里怎么怎么样的富足了就高兴了，有一天会哭的那天。现在不是人高兴的时候，不是人喜笑的时候，现在是人哀哭的时候，他们却去喜笑去，有一天他会哀哭的。第十二节12节啊，第一样灾过去了，还有两样灾要来。12节、啊，第一样灾过去了，还有两样灾要来，什么灾呢？12节是两样灾还要来呀，幕后还有两样灾，几了？我写到几了？我把这擦了。第九样，第一讲句。啊？第二啊，那就是第二，还有两样灾，对不对？嗯。两样灾出现，说还有两样灾没完事，第六位天使吹号，第六位天使。6位天使吹号，每吹一号就有一次战争，每吹一号就有一样灾难。这第六位天使吹号，我就听见有声音从神面前金坛的四角出来。金坛的四角，什么在金坛上呢？咱们前天讲的什么在金坛了？什么？谁能记住什么在金坛了？啊？什么在金坛上？什么奉在金坛上的？祷告。还有什么？死的祷告。对不对？众圣徒的祷告和什么呢？和香，在基督耶稣里的馨香，一同的呈到神的坛上。所以这时候呢，就正是神给你报仇的时候。你的祷告和你在基督耶稣里边的馨香，都呈到金坛上去。所以13节说，第六位天使吹号，
我就听见有声音从神面前的金坛四角出来，金坛四角出来，说下面说，吩咐那吹号的第六位天使说，要把那捆绑在幼发拉底大河的四个使者释放出来。这四个使者被释放，他们原是什么？预备好到某年某月某日某时要杀人的多少？三分之一。这里面是第六位天使吹号放出什么？放出幼发拉底河的四个什么？四个使者。放出四个使者。谁呀？四个使者。谁四个使者在这个号啊？怎么？谁四个使者？啊？魔鬼？你怎么知道是魔鬼呢？魔鬼不是一个头，就一个头吗？怎么四个呢？啊？这里怎么出现四个使者呢？从幼发拉底河那里释放出来四个使者，金坛的四角中间出来的，就吹号的时候有声音从金坛四角出来，吩咐那吹号的第六位天使说，把那捆绑在幼发拉底河的四位使者释放了。所以这个天使就把这四个使者放掉。这个四个使者是谁的使者呢？撒旦的使者，撒旦专门杀人的使者。四位使者现在就捆绑在幼发拉底河，现在还在里面捆绑，他们不能放出来，他们得到某年某月某日上帝定的什么时候放，某年某月某日。是这个某月某年为什么要用某呢？就是不是人定的，谁定的呢？神定的。神定的人不知道，到某年某月某日把这个使者放出来，那时间没有人知道，因为神在这里没有提到是某年，具体是哪一年，所以我们就不能在这里乱说。这现在的四个使者就是撒旦的专门征战的四个使者，要把他放出来，那四个使者在地上就可以杀害整个世界的多少？三分之一的人，一共杀死多少？三分之二。三分之二，现在他就要杀死三分之一的人。三分之一啊，三分之一，现在地上剩多少人了？啊，现在地上还剩三分之二人呢。前面说野兽、地震、饥荒、战争，第六章的第几节？这里边就杀死了一批人，然后在灾难中间呢，又死了许多人，是不是啊？在六章的第几节？第八节，是不是啊？最后那句话说，四分之一。啊，四分之一，这个是四分之一，四分之一。然后呢，在哪一章呢？在第五章、第八章、第十一节，这又死了一些人，是不是啊？这就将近死了多少人了？一半了，对不对？这就将近死了一半了。说将近死了多少？一半人，一半人就是。二分之一了，就死了这么多人了，那还要死，要不要死人呢？还要死人，还要死人，没够呢。死就是被杀死的人必须满足，而被敌基督杀害的人，杀害的基督徒也要满足数目，世人死的也要满足数目。谁要你看见今天不信耶稣的人，他要有大批人死的，所以耶稣说，引到灭亡大门是宽的，路是大的。咱们今天在你附近的人有多少人没有信耶稣？他们将来是否是在这个数目中间，还是在撒加利亚书说三分之二人必被拣出而死？你是在三分之二的里面，还是在三分之一里？三分之一必仍必存留，在这地上，在幕后时期有三分之二的人杀死，
有三分之一的人仍然在地上活着，这三分之一要经火。上帝说，约翰在他说他要用圣灵与火给你们什么？施洗，将来要有一场火的洗礼的。所以这里边说，这个使者出来要杀死地上三分之一的人，这个使者厉不厉害？厉害。一瞬间，四个使者出来，一瞬间就把地上的人就撂倒了，多少？三分之一。所以尸体到处都是，还要杀死三分之一的。说马兵有多少？马兵有两万。两万万是多少？啊，两万万是不是两亿呀？对不对？是不是两亿呀？两亿人口，对不对？他带领的兵力就两亿。两亿是人呢？是鬼呀？人不可能在一瞬间就杀死三分之一的人，对不对？两亿他带领的兵力，那肯定不是人，是什么？鬼。所以谁落在鬼下，将来鬼就杀他。约翰一书的第五章说，全世界都握在那什么恶者的手下。耶稣又管魔鬼叫什么？掌死权的，对不对？是不是说掌死权的？魔鬼是掌死权的，是什么意思啊？掌死权的。为什么他叫掌死权？上帝有个，因为这死是他带来的，是因为这死是魔鬼的带给人间的，所以上帝临时就叫他成为什么空中掌死权的主，而且说空中掌死权的主，到这个时候他就显出了他掌死权的。耶稣说，那杀人的那恶者从起初就是什么杀人的，他就是杀人的，所以他杀人不需要，不需要多长时间，就在一霎时，这两万万就是两亿魔鬼。出去的一瞬间就可以杀死，他是天使啊，天使是有能力的，对不对？这一个天使杀死四八万人不算什么，对不对？一瞬间，他不受时间控制，他杀人不受时间控制，一走一过人全倒下。魔鬼就是这样，神的使者也是这样。你看在埃及巡行埃及地的时候，是不是、啊、神的使者巡行埃及地的时候，一瞬间就这一夜之间，埃及的所有的长子全部什么生出那个头生的和人的长子，一瞬间全部都没有了。所以他不用告诉哪个是长子，哪个是，你不用去挨个告诉他，他都知道哪个是头生的，哪个是先生的，哪个是长子，他全都知道。你能逃避了吗？将来就算你逃避别的灾难，那就魔鬼的灾难，魔鬼杀人的，不管你在房子里，不管在房子外，你把铁盒子把你扣在那个铁盒里，他也能找着，你信不信？他是个灵，他不受物质限制，你把门锁上了，那门嚓嚓就开，不用开，他唰就在里边显出来，是不是？青面獠牙，魔鬼不是青面，那将来魔鬼出现就把你吓死了，你要多可怕有多可怕。其实魔鬼原来长得漂不漂亮，天使都是漂亮，都是美的，但堕落之后呢，成为龙那个样子，那个龙就是什么魔鬼的一个，在圣经里说他是大红龙。为什么说大红龙呢？圣经说他是大红龙，又是古蛇，又叫魔鬼，又叫撒旦，是不是？那龙嘛，那脑袋，是不是？你看龙那脑袋，有两甲，对不对？那龙脑袋有两甲，然后那个嘴像个鱼嘴子，也有两牙，对不对？就是这样。就这样的，对不对？然后还带什么？带鳞。那嘴呀、啊，那牙齿像狮子牙齿，那嘴就像鳄鱼的嘴一样，须子像什么须子？鲶鱼那个须子。身体像什么身体啊？蛇。蛇的身体。尾巴像什么？尾巴像。
像狮子尾巴，对不对？怪物，所以那个龙它本身就是怪物，它狠，所以这个东西啊，它是什么意思呢？这头代表什么呢？这头代表什么？就是撒旦的一个总头。在旧约圣经里头说，他希伯来啊，那个就是不是希伯来话，是希腊话，叫他什么呢？路西法，翻译过来叫路西法。咱们中国呢叫别西卜，翻译出来叫别西卜。这个头就是，它是由许多邪灵组成的。那四个使者代表什么呢？它的爪子像什么呢？啊，龙的爪子像什么？鸡爪？是爪子像，是不是像鹰爪？像凿一样。是鹰爪。那四个使者是什么？就它的爪牙，对不对？就是四条腿的爪牙，那四个使者就成为他的什么爪和牙，那个身体整个到尾巴拖拉着多少天使啊？拖拉着多少？三分之一的天使。所以呢，三分之一的天使被他拖拉下来，都成为邪灵，成为使者，跟从他的使者。等到咱们查到那个地方，咱们就可以来看，查到那个地方咱们可以一起看。那四个使者就那四个爪子，将来这个四个爪子就可以带领这个那个邪灵，就可以杀死地上三分之一的人。这头还没出现，这个撒旦。最后呢，在启示录第二十章还有十九章也有。所以呢，这撒旦被捆绑下来，整个被捆绑的，包括所有的邪灵地上没有，爪牙也都没有了。它这个龙，它是一个许多的邪灵组合在一起的，那象征这么一个，像个兽，对不对？不像是一个，不像是一个那个天使一样的，它堕落了。有人说，那天使从来不是直立行走的吗？最后堕落成骨折了，神把它打到地上，最后咒诅的时候说：“你必终身吃土，用肚子什么行走？终身吃土，用肚子行走。”所以这个龙啊，它不是一个。这个脚、这个、眼睛还有牙还有爪，它都是许多那个撒旦邪灵组合的那么一个物，就形成一条龙，听懂吗？好，再继续往下看，他要杀死地上三分之一的人，马兵有两万万，马兵有两万万，他的数目我听见了，所以这里边说两万万在某年某月某日出来，某时出来，还有个某日，还有个某时啊、哦，某时出来杀害地上三分之一的人。好，再往下看，说我在异象中看见那马和骑马的，骑马的胸前都有什么？假如火，所以这不是正常的，根本不是骑马的。注意往下看，一紫玛瑙并硫磺，马的头好像什么？好像狮子的头。前面呢是用蝗虫，那种东西也有点像，又像蝗虫，又像男人，又像女人，就这么个怪物。下面这个怪物还是怪物。马的头像什么头呢？狮子头，狮子头就是怪，叫你看见你就什么望风望而丧胆，就叫你看见你就惧怕。所以他的头像狮子头，有火，有烟，有硫磺，从马的口中出来，这是正常的人骑的马吗？绝对不是的。说口中所出来的火与烟并硫磺。真马口中哪有这个东西？这就是怪物，就是撒旦的邪灵，将来出来杀人。上帝叫你看，神中从天上降冰雹、降雪、降火，还降什么？降怪物。从天上降的，这是从地上来的啊、哦！你看着啊、哦，现在人和人相杀，彼此相杀，有瘟疫、地震、饥荒、战争，这些都是地上自然界的，还有一些非自然界的。刚才那个蝗虫和这个东西是不是非自然界的？
你根本想象不到超自然的这个嘛，是不是？所以有硫磺，这三样杀害人的三分之一，就是这个东西杀害人的三分之一。这马的能力是在口里和尾巴上，因为这尾巴像蛇，刚才那个是像什么？像蝎子尾巴，这个像什么？像蛇。马尾巴像蛇，马尾巴像蛇，和这么一个东西出现了，这么一个怪物出现，从屋顶坑里上来这么一个。就不像正常的那种动物，不像正常的动物。可以捏上来，那好吧。不像正常一个马的样子。好，往下看啊，说他胸前有甲如火，在胸前有甲如火，说这地方着火的，还有一个。紫玛瑙并硫磺，马的头好像狮子头，有火，有烟，有硫磺，从马的口中什么出来？你说吓不吓人吧？就这么一个人，你说人跑得快，是马跑得快？马跑得快，这么一个马，沿着人跑，那个灾刚过去，又来一灾，还是特殊的，最后这灾一灾比一灾可怕。一开始是什么？解开第一印的时候是出现什么？一个低级中出现，对不对？骑着马，最后呢又战争，一把大刀刺给他，人跟人彼此相杀，那个都是什么自然，人都能看到战争自然现象。这个战争你从来没看到过，这样的事情从来没有人看到过，而将来幕后时期就会有这样的事情发生，可不可怕？这是相当可怕的。将来这件事情出现的时候，有许多人吓死了，不用马咬他，尾巴也不用咬他，他就吓死了，就看见这种情况就吓死了。好，往下看啊，往下看，有火，他口中所出来的火
火与烟并硫磺，这口袋喷火呀，着火了，是不是啊？还有硫磺往外喷，这么一个东西，这三样杀害人的三分之一，我哪好啊？他跑的这是鬼的邪灵啊，他并不是马，他跑到处在撵人，是不是啊？而这里面是什么？两万万，全世界的人叫这两叫连头带尾巴伤人，往哪跑？没个跑，你没个躲呀，根本躲都躲不了。往下看啊，是吧？这马的能力是在口里和什么尾巴上，因为这尾巴像什么蛇，说并且有头，用以什么害人？害人，就这个头就可以害人，像蛇的头，是不是？那蛇，弟兄姊妹看见过蛇吗？看见过蛇。动物世界。经常看蛇，那毒蛇咬人厉不厉害？厉害。啊，你看那个响尾蛇，还有那个水里那种蛇。眼镜蛇。啊，眼镜蛇，各式各样的蛇，它咬你一下就得死，咬你一下你迅速就得死，那个毒蛇。那这个将来比这个还要厉害，它这个东西呢，就发出这种烟，就把你呛死。就遍地上都发这种烟，尾巴也出现硫磺，还有一种烟，谁闻着谁就死了。你别说日本的核弹八的爆，核电站爆了，把中国吓个像，买了许多烟。到那天你怎么买烟呢？你还买烟？还顾着买烟了吗？啊，那你一冒烟，这个嘴里往冒火，两头冒，是不是？两亿，两万万就是两亿，到处在遍地都是啊。所以有这一个马就可以杀死老多人，那两亿多少？无数呢。他们这些东西就是鬼的灵，他们跑遍迅速，到处来找你，根本就是你躲不了他，他是个灵，说到你面前，唰就到你面前，马上给你看，马上就见你看见这个样子，能你伤害人，是吧？其余的未曾被这些灾所杀的人，仍旧不悔改自己手中手所做的，还是去拜什么魔鬼？和那不能看、不能听、不能走金银铜木石的偶像，上帝就因为这个刑罚世界，他们还不能悔改，悔改不了，又不悔改他们那些凶杀、邪恶、奸淫、偷盗是为什么？为什么悔改不了？那个本性啊，他该怎么的还是怎么的？那个性，为什么不悔改这个行为呢？不是神的，不是神的。你看一听到这个地方，有的人拜金银铜铁石，现在你还拜不拜那些了？不拜。你不拜那些，你不拜那些，是因为上帝怜悯你，是不是啊？叫你认识上帝。这些人是未预定这些，我在讲预定的时候是不是讲是预定的，这些是未预定的，所以你他叫他悔改，他自己能改自己吗？神没给他那个悔改心，就叫这些东西才杀他的，那怎么弄他都不悔改自己所行的。如果人能悔改自己所行的，人能改变自己的话，用上帝。这个时候今天没有悔改的，等到那天灾难来，这样的灾还有那蝗虫的灾来到的时候，想悔改有没有机会了？没有。外邦人得救数目填不填满？满了。恩门关闭的时候，最后呢，上帝除非有特殊的上帝特殊恩待人，否则的话没有人能够逃避这一劫呀。这些人仍然不悔改他们所行的，他们悔改不了。为什么悔改不了？神没给他一个什么悔改的心和赦罪的，神已经给他们，他们神早早就知道他不能接受，所以上帝就预定他是灭亡的，所以把他们放在这个灾难中间。第九章整个讲的是超自然现象，是不是啊？九章的第五号吹响的，整个讲的第五号和第六号讲的是超自然的，前面呢是天上掉下东西，是不是啊？天上掉下东西，第八章是天上掉东西，是神杀人，下面是鬼杀人，还有前面是人杀人。你可以在这里头，你可以用几个方面
来总结。可以总结一下。第一个是人傻。人傻。人。第二个是神。或者天使也行啊，天使杀人。鬼杀人。天使人杀人，天使杀人，鬼杀人，反正就得杀人。地上人只要是活的都得被杀，除非是基督徒不被杀，剩下只要在地上，只要是不信耶稣基督的人都得被杀，因为这是灭世性的，不是原来那个洪水，洪水也是上帝就用一场洪水把全世界的人都杀死，就剩下一家八口。那方舟里边的洁净动物不洁净动物，就是表明以色列和我，对不对？今天呢，上帝也要用这个灾难把全世界的人都灭掉。他来了，他必须要灭掉这一切啊！我们再继续往下看，第十章是小书卷，把那擦了行不行？行。第十章小书卷，小书卷，我们先看，揭开，我们看啊，谁来揭开这个小书卷？谁来配拿这个书卷？第十章从第一节先读到第七节，好的吗？一二。我又看见另有一位大力的天使从天降下，披着云彩，头上有红，脸面像水痘，两脚像火柱，他手里拿着小书卷，是反派的，他右脚踏海，左脚踏地，大声呼喊，好像狮子吼叫，呼喊完了就有七雷发生，七雷发生之后，我正要写出来，就听见从天上有声音说：“七雷所说的，你要封上，不得写出来。”我所看见的那大海大地的天使，向天举起右手来，指着那创造天地、天上之物、地和地上之物、海和海中之物，直活到永永远远，继续说。不再有旭日了，但在这第七位天使宣告的发生的时候，神的奥秘就呈现了。正如神所赏给他仆人众先知的佳音，我先前从天读到这里，读到这里啊，先读到这里。小书卷，小书卷一会儿就揭开小书卷了啊。我们先看，就是第一几位天使啊？这是七号还没吹响，这是六印里头的啊、哦，六印的第七六章是，这是第六印里头的第六号。第十章我们先看第一啊、哦，第六号。六印里头第六号。啊，六号里头不是六印啊，六号里头的。第一是大地的天使降下，披着云彩，头上有红，脸面像日头。两脚像什么？火柱，两脚像火柱。他手里拿着什么？小书卷。这是大力的天使手里拿着小书卷。那最后谁来把这书卷打开呢？咱们。啊？谁来把这书卷打开呢？唯有基督配揭开这书卷。说这第八节说，我先前从天上所听见的那声音又吩咐我说，你去把那踏海踏地天使手中的书卷，小书卷，说取过来。说我就走到天使那里，他对我说，请你把书卷，说对他说，请把书卷给我。他对我说，你拿着吃尽了，边叫你肚子什么？这谁说的呢？
他说你配拿书卷，配揭开其印，这前面说是天上一个大力的什么？大力的什么？天使。天使主要。这到底怎么回事？你配拿书卷，配揭开其印，那这个现在这是天使手里拿一个书卷的。啊，这是怎么回事？到底谁配拿书卷呢？基督配拿书卷，为什么在天使手里呢？因为天使是效力的。谁能说一说呢？第一是天使手拿书卷，这是小书卷啊，这个小书卷从他手里拿过来，是拿到约翰那里去。到底怎么回事？到底谁配拿书卷，还是配？这里面说这个天使很特殊的，你看呢，第一节说，我又看见另有一位大力的天使从天降下，披着什么云彩，头上有红，脸面像什么，两脚踏什么。像火柱一样，就这么一个天使，他手里拿着什么书卷，是什么在他手里就展开，是耶稣以天使的形象、到底怎么这手书卷在他手里就展开，他以天使的形象显现，羔羊以天使的形象显现，这上面有红，有红，曾经说有红，有一位有红的在脑袋上，头上有红，对不对？谁？就是主耶稣。这一位虽然说是天使，就以天使的形象向约翰显现，所以他头上有红，而且是展开的什么书卷？最后呢，约翰从他手里接过的书卷，不是从天使手里接过的。这个天使是谁呢？就指基督主教，这个不是指别人啊。所以他前面他说，我又看见另有一位大力的天使从天降下，披着什么云彩，还有什么头上有红，说头上有红，我上那节课讲头上这个红代表什么？月是吧？脸面像日头代表什么？光，荣耀发光的荣耀，对不对？两脚像火柱。是不是啊？两脚像火柱，表明他是审判的意思。这个脚一提到脚就是审判。第二节说，他手里拿小书卷是展开的。那前面通过第五章第九节，我们看第五章第九节，我们就知道这个天使一定不是普通的天使，一定不是咱们所说那个为人效力的那个天使。我们看第五章第九节，找到吗？看看谁配拿书卷，谁配揭开其印？揭开其印，谁配？是天使配吗？不是。如果这天使是普通天使的话，弟兄刚才讲的是对的，是吧？他就是以天使的形象向约翰来显现，拿出这个书的。第九节是这样说，前后不能矛盾，对不对？说他们唱新歌说，你配拿书卷，配揭开其印，因为你曾什么被杀，用自己的血从各族各方各民各国买了人来，叫他们归于神，又叫他们成为国民，说祭子归于神，在地上什么执掌王权的。那一位大力的天使就是有能力的主耶稣基督，以天使的形象向谁显现呢？向约翰显现。所以他脑袋上头上戴红的，对，这个地方不是普通的天使。如果是普通天使，他没有资格去拿那书卷。明明说你配拿书卷，配揭开其印，对不 对？羔羊配揭开其印。前面说羔羊揭开其印，在第六章的时候，你再看第一节就说，我看见羔羊揭开其印中的什么公品，他配拿书卷又配揭开其印，这才是主的意思呢。如果这个是普通的天使，那他就不是，他就没有权柄来拿这个书卷，是不是啊？对，而且是亲自递给谁的？递给他。今天我们的话语是亲自主递给我们的，对不对？对。
说主的话语是亲自主定给我们的。好，再往下继续来看这个第二节说，他手里拿着书卷是展开的，他右脚踏海，左脚什么？踏地。踏地，踏海踏地，他手脚如同什么？火柱，又踏海又踏地，表明将来他就是这样的，又踏海又踏地，是有能力的天使，是有能力的主，是吧？第三节啊，这个地方是天使拿了书卷，第二是什么？踏海踏地。踏海踏地，踏海踏地表明什么？审判全地啊，他是审判全地的主，海洋他也审判，然后陆地他也审判，审判全地的主吧。踏海踏地，再往下看，下面说那个披着云彩，上面还有披着云彩代表什么？从天降下。对呀、啊。又披着云彩。嗯。他是看这个异象，对不对？对。约翰看这个异象，还是从天降下，还是什么披着云彩，头上还带着红，脸还像什么？像日头。云彩代表什么？在旧约圣经说，他云彩是他的行宫，对不对？说没说过？云彩是他的行宫，头上有红代表立约，脸面如日头表明荣耀的、荣光的，两脚像火柱表明审判的意思。手拿书卷是表明他是配起揭开书卷的，配展开书卷的，是展开的。他右脚踏海踏地，都表明他是以审判的样子出现的。耶稣刚升天的时候不是审判的样子，对不对？他和所有的门徒显现都没有像这个样子的，将来来那个样子是以审判的形象来到的。他大声呼喊，好像什么狮子的什么吼叫？为什么要像狮子呢？相当厉害，王的样子，对不对？狮子，咱们讲到狮子的形象像王的样子，狮子吼叫，说呼喊完了就有什么？他一喊就有七雷发出，七雷发出声音，七雷是代表完全的愤怒要临到，对不对？咱们昨天查那些经文呢，就是关乎雷声、脚声、山上冒烟，一提到是代表什么？上帝完全的愤怒要临到，是吧？七不是七个呀，七个雷呀，不要把它当七个雷，它是完全上帝完全的什么？愤怒。完全是愤怒要领导。七雷发生，具体七雷发什么声音有没有记载下来啊？没有记载，那我们就不要追问那七雷到底发生什么了。曾经东方闪电是因为七雷发生这件事情记载在小书卷，我们知道七雷怎么发生的，他们就乱来的，乱来乱起的呀，七雷发生。所以这个七雷发生不要把它看成什么呢？是我们今天说我们要知道是什么内容，就是踏海踏地，这是吼七雷发生，第三是发生，七雷发生代表什么？完全的震动，完全的愤怒，神要临到这个世界，是不是？一提到雷就想到震动的问题啊，完全的震动。再往下看，第四节，七雷发生时候，我正要写出来，就听见从天上有声音说，七雷所出的，所说的，你要什么？封上，不可写出来。说七雷，可能约翰听见七雷发生到底怎么回事，但上帝不让他写，主不让他写，为什么不让他写？具体什么原因？你不知道，我也不知道，神的使者也不知道，唯独谁知道？唯有父知道。所以这七雷发生，你不要问他发生了什么了，他都说什么了？七雷发生，不需要知道这件事，听明白吗？该叫你知道，圣经就记载了；不该叫你知道，你不用追问，好不好？有许多人追问呢，那希伯来作者是谁呢？你说你没有问他没有必要，希伯来他就没有记载作者，是不是？
找不着那作者到底是谁。新约圣经里的只有希伯来里头找不着作者，不知道谁写的。那你就不用追问他到底是谁呢？是保罗，都是大约，都是大概。说这个七零八零具体说什么，不该你知道，那你就不要知道，好不好？不要追问，抠来抠去的，就你自己来想想七零八零是什么，就想象出来，想象出来不是神漠视的，那个是不好的，所以你不要问。他要写上，就有声音说你不可写出来。我所看见的那踏海踏地的天使，向天举起左右手，举起右手来说，指着创造天地、天和天上的物、地和地上植物、海和海中植物，直活的永永远远的启示说，就是使圣天父说的，说不再有什么，不再有时日的，这个是不再怎么的？不带什么？但愿。啊，不带。他这举起左右手，向前举起右手，啊。他指着创造天和天上植物、地和地上植物、海和海中植物、植物活得永永远远的启示说，他为什么踏海踏地？就是因为这些时日再不再有的启示说，不再有时日，不再有时日，或者是什么？不在单宴里，不在单宴，马上这个死，这个愤怒马上就要来。天使能启示吗？啊，天使不能启示，所以这个地方不止天使。天使启示，那是指谁说的？是耶稣基督。他说：“我举起右手。”指着天上和天上植物，是活到永永远远的启示。如果这是指，就要指天使说的，天使没有这个权柄，天使都是服役的灵，他都没有权柄说这话。啊，谁说的？耶稣说的。把这里的天使都看成是耶稣啊，这一张面都看成是耶稣，他不是普通的天使。好，再往下看啊。三代七，我们看第七节，天使第六节和第七节，第四节和第五节和第六节是天使启示，第七节说，当在第七位天使吹号发生的时候，神的奥秘就什么？就成全。什么时候成全？这是告诉你什么时候成全。七号墙想没想呢？这里面指示是什么？这是第五啊。神的奥秘在什么时候成全？神的奥秘在七号吹响。七号吹响。才成全，七号吹响之后才成全神的奥秘。那七号吹响是什么奥秘出现了呢？啊，什么奥秘出现了？我们看一下，就只看一节经的地方，看哥林多前书。哥林多前书第十五章第五十二节，七号吹响就是末世吹响，将成就一件事情。那成全什么呢？圣经记载的，对不对？圣经记载这件事，但七号里头包括了七晚，七晚是在七号里出现的。这七号是在七印中间出现的，听懂了吗？这是一环套一环的，七印中间出现的。好，咱们看第五十，十五章第五十几节，五十二节说，就在以撒时，眨眼之间，
号筒末次吹响的时候，因号筒要响，死人要什么？复活。复活，成为不朽怪人。我们也要什么？改变。这里边说什么时间呢？眨眼之间，号筒的末次什么？吹响。号筒要响，死人要就要什么？复活。复活这件事在什么时候出现的呢？号筒的末次吹响，就是第七号吹响，听懂了吗？七号吹响的时候呢，就把这件事情就成全了。所以不用害怕，在那里为什么加添一句这样的话呢？使那些在灾难中间的那些圣徒能有信心知道七号吹响马上就要成全了。七号吹响之后呢，还有一点点的时间，是不是啊？对，还有一点点的时间，不用害怕，那灾已经过去了，七号马上就要吹响了。灾已经过去多少了？三分。啊，是不是一半多的已经过去了？一半的，还有一半说等着七号吹响，七号里还包括七晚。听懂了吗？这个时候呢，弟兄姊妹要忍耐等候。好，再往下看，这时候你就等着吧，你等着吧，都叫你知道。这个时候上帝吹响哪一号，都叫你知道。揭开哪一印，都叫你知道。我们却知道他啥时候能揭开这一印，上帝都会指示我们。而且吹响某一号，他都在我们在最艰难的时候，在最困苦的时候，对基督徒他是一次什么安慰？吹一号，对世人一次什么刑罚？对我们一次什么安慰？我们就离耶稣基督降临的日子就近了一步，是不是？离我们主降临的就近一步。我们的主统管这个世界。我们在他的恩惠中间活着，我们就等着最大的那杯来，是不是啊？就是主耶稣基督来，他来了，我们是何等的高兴的。而谁敢跟我们的最大的我们的主来抵挡，那就是自取沉沦，是不是啊？自取灭亡。所以神今天借着这个七号吹响，说这个七个号来指示那些在地上的圣民，你们不要怕，等七号吹完了，这事就完全什么？神的奥秘就在这七号中间出现了。等吹响七号的时候，你看会发生什么事啊？好多的事在七号中间发生的，包括死人复活都在七号以后发生的。死人复活这件事啊，我们再看啊，这是安慰那些众生族。第八节啊。这个第七节下面说，正如神所传给他的仆人众先知的什么佳音，正如这个佳音一样，所以这个时候也传给我们了。传给我们什么佳音呢？就是你等着，不要害怕，等吹到第七号的时候，你就有什么？你就有指望，是吧？你的指望就在七号里出现了。把这包这个佳音报给你。第八节说，我先前从天上所听见的那声音又吩咐我说，你去把那踏海踏地是天使手中展开的小书卷取过来。有个声音叫他去把那踏海踏地的那个天使那个手中小书卷取过来。我就走到天使那里对他说，请你把小书卷给我说小书卷给我。有一个声音叫他去取，他就去拿小书卷，说这是谁在喊的一个声音叫他去取去啊？耶稣。那天使，那个天使手里的小书卷就是第六去到天使那里拿书卷，取书卷。天上经常有这样的声音，或者四活物，或者是什么，或者是长老中间一位，是不是啊？这又出现一个声音，叫他去拿上天使手里把那个小书卷接过来，说他对我说，你拿着吃尽了。他说你拿着吃尽了，
有声音对他说：“你拿来吃尽了。”为什么要吃尽了呢？主为什么要叫把小猪圈给吃了呢？吃小猪圈干什么呢？是叫人把这个书卷给嚼了吗？是，他是建这个意象，对不对？这全是幕后的意象。吃小猪圈代表什么？下面说，你的肚子发苦，然而你口中要甜如什么？蜜。这啥意思呢？刚开始是苦的，之后是不疼的。吃小猪圈。刚开始我们三七四啊。错了。啊，吃这小猪圈就是领受神的幕后时期这个预言，对不对？这小猪圈是什么？约翰启示的这个启示录最后的结果，对不对？约翰启示这个就是小猪圈，小猪圈就是指启示录说的，听懂了吗？启示录就是小猪圈啊。上帝借着约翰把这书启示完了，这小书卷呢在手里，上帝呢就把这个书的奥秘就在耶稣基督手里拿着，是不是？虽然启示完了，但必须从他手里接过那个书卷里头的真实的经历，把它吃下去。对，肚子里吃完的时候，领受的时候害怕，是苦的，因为到幕后时期的幕后的情况吓死了，吓死了，害怕，所以他。肚子里发什么？发苦。当他说出来之后呢，发出的预言，谁听见谁得福。这就是甜如什么？蜜。领受的当时感觉就是真害怕，你摸不准那些啊，是吧？啊，这些样子呢，这些灾难呢，这些冰雹，这些雪。当时你惧怕就是肚子什么发苦，就是这个意思。肚子发苦是惧怕的意思，是不是啊？甜如蜜。当他领受完从他口里发出的话语就什么甜蜜，谁领受这个预言谁就蒙福。甜如蜜就是你蒙福的意思，说读这经的预言是什么有福的，就这个意思。甜如蜜，神的话语如同芬芳的蜜，更什么甜？这一定是讲神的话语。这小猪圈不是讲神的，不是讲人的话，能讲神的话。神的话就比芬芳的蜜还什么？还有甜，甜如蜜。所以因此呢，他哪惧怕？当时心里害不害怕？害怕。这肚子苦不是讲肚子，而是心里头是看见那些，看见了这个景象，幕后这个灾难就惧怕。最后呢，他就。嘴里发出的预言，所以唯独这个约翰在幕后时期，最后把这个预言发出，最后一个他说的这个幕后预言发出来之后，谁得到这个预言，谁领受这个预言，当时惧怕，后来他就感觉到甘甜，如同芬芳的蜜一样甘甜，听懂了吗？听懂了。好，再继续往下来，第十啊、哦，我从天使手中。我从天使手中说接过来吃尽了，把小猪圈接过来吃尽了，在我口中果然什么甜如蜜，吃了以后肚子什么发苦。所以这前面说什么肚子发苦，然而你的口中却是什么甜的，在后面是倒着写的，在前面是顺着写的，对，是不是啊？这两句话前面说什么？那天使告诉你说，你接那声音说什么？你把那小猪圈吃尽了，天叫你肚子什么发苦，然而你的口中要甜如什么蜜。而下面他这个的说，我从天使手中把小猪圈接过来吃尽了，就是他先什么领受了，吃是代表什么领受，吃尽。这是第七，要吃小猪圈。第七个这些啊，吃小猪圈，吃小猪圈，就全都缩进去。吃小猪圈就是领受神的
最后幕后的这个预言，听懂了吗？领受幕后启示录这个大灾难，这个大整个这个七号七晚灾难这个预言，所以他是吃的肚子就怎么样发苦，然后口里就甜如蜜。他这个到下面就说什么，在我口中，下面就说在我口中果然什么甜如蜜，吃了以后肚子什么觉得发苦。他是吃的，因为他这么写，他是倒写的，但是有的时候呢，翻译圣经的时候就把倒装句，就是英文呢多半是有倒装句，而是先吃完了才觉得肚子苦，下面是什么嘴里才发甜，应当是这么，前面是按顺序写的，后面是不按顺序写的，听懂看不懂这句话了吗？好，再往下看啊，天使对我说，你必指着，注意看，吃完了他就开始什么，他这个启示录的预言是向谁说的？向我，或者他对某一个人，所以他吃完了他就会说预言的。你今天你领受完了这个启示录这个预言，你也会向各民族各邦各国来说什么预言？是不是发预言呢？是向多民多国多邦多王再说什么预言？第八是向众人再说预言，这么写啊，向众人再说预言，再说预言。旧约预言不已经结束了吗？这不是旧约预言，是哪个预言呢？新约启示录耶稣基督来的预言，向众人说预言。再说预言是啥意思？再就把启示录这一卷书再次发预言。在旧约已经说了将来有幕后的灾难，等到约翰这一说再重新说这个预言，单以理书说幕后时期的，对不对？小先知书都说那日子那时辰，对不对？耶稣基督也说过幕后时期，是不是？那个大灾难必有大灾难，这里边借着约翰再次什么说预言，你吃完了你先领受了，你就像多国多民多方多王再说什么预言，这是必成就的。我们每个人都是一个说预言的，但是说哪预言呢？是说圣经以里的呢，是说圣经以外的？千万别说圣经以外的预言，圣经以外的预言不需要，预言就在启示录里，听懂了吗？听懂了吗？好了，你休息一会儿。